大家好，我是游钓行。用蓝剂和浮水颗粒饲料粉开饵，就能够吸引成群的土灵进窝。这些土灵反反复复的在窝子里面转悠，不断的吃饵，很长时间呢都不离开窝子了。我用水下视频呢记录了这一现象。从这个水下视频的真实现象来看呢，单款蓝剂加上浮水颗粒饲料粉，就这么简单的一款饵料啊，也能够吸引土灵前来吃饵。这就告诉我们呢，用单款蓝剂加上浮水颗粒饲料粉呢，也是能够钓到鲮鱼的。视频前的这款饵料呢，我为了拍视频开的呢是比较硬的，这些土灵呢反反复复的吃，一时半会儿呢是吃不完的。再根据鲮鱼吃食的习惯呢，是吃几口呢它就离开，然后再回来再吃几口。所以呢，我们在钓鲮鱼的时候呢，可以搓一团饵团呢，打在窝子里面作为诱鱼的诱饵。这样呢，土灵就不会离开窝子了，会在窝子里很长时间待得很久。如果我们用闷杆钓法，在铅坠上捏核桃大小的一个饵团，在双钩上搓饵或者拉饵，那么土灵呢就很容易吃到双钩上的饵料。我们再看这个视频中啊，是一条在强流水的河里，这些土灵呢都是逆流而上，头顶着流水而吃饵的。我们在钓闷杆的时候，双钩饵啊一定会在铅坠的下方，也就是裹着饵料团的下方。这样呢，土灵从下游上来啊，就首先很容易先吃到这个双钩。所以啊，在铅坠上捏饵团，在双钩上挂饵这种闷杆钓法呀，在强流水中是很容易钓到土灵的。这些年来呀，我用闷杆钓法在强流水中钓土灵，屡试不爽，效果非常的好。从这个视频中，我们还可以看到一个现象，就是这些土灵啊，在刚开始看到这团饵团的时候呢，吃饵呢比较有警惕性，吃一口马上去走，速度比较快。但是到了后来呢，这些鲮鱼啊在吃这团饵料的时候啊，吃的就比较慢一些，而且呢吃的时间呢持续的长一些，就多吃几口然后再离开。这就说明啊，这些土灵啊还是有警惕性的。但是呢，随着时间的延长啊，这个警惕性呢就放松了，吃饵呢就比较大意了，就没那么警惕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刚开始钓鲮鱼的时候呢，不容易上鱼，但是到了后期呢，就更容易上鱼的缘故了。下面呢，我就不说什么了，钓友们可以根据视频呢做一些思考，也可以做一些尝试，看看铅坠上捏饵团，双钩呢拉饵或搓饵，在强流水中是不是有很好的效果？试一试就知道了。好了，喜欢视频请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了。